快要成功了！亲爱的E森林环保伙伴们，现在只剩下不到5万棵树了，激动的心情无以言表。小知识：一棵树1年能够提供2个人足够的氧气。想象一下，我们的努力能改变无数生命，让我们团结一致，带住满腔热情，冲刺完成这最后的阶段吧！种树有意义，迈向200万。